婶婶，那走去扶一下。乱乱答应下。可可整理下文件。看了看，赶紧走。好，走。答应你。我呢，站住，站住。整理文件啊，那个错字啦，整理。都算是搬过，真来着。到，起下来，给我！啊，大哥，我有办法，起下来，有的了，做完了。